语四十年，与他们同在，听他们讲述，讲述四十年风云变幻，讲述四十年辉煌成就。我语四十年，流行音乐让我心与时代同行。我语四十年，在歌声中书写强军梦想。我语四十年，用有旋律的文字记述时代脉搏。四十年，我把自己微弱的光亮融入了改革开放灿烂的星空。祝愿军旅文学向前向前，永远向前。时代变革见证文学力量，介入现实，守望文学梦想。我语四十年，我用镜头挥洒着我们的强军梦。我语四十年，感谢你，这四十年是这四十年让我成长进步。改革开放就是探索创新，艺术只有创新才能使艺术之树常青。我语四十年，我们永远记得我们军旅影视工作者的骄傲和光荣，但新的形势下我们浴火重生，凤凰涅槃。我语四十年，军旅文化共同成长，愿我们的军旅文化更加壮大和发展，一直往前走。我语四十年，我的舞蹈梦。感恩我语四十年，我从舞蹈中走来。走进军旅舞蹈四十年，我愿薪火相传。我语四十年，我为自己的成长能够融入改革开放以后的部队美术发展进程感到非常荣幸。我语四十年，我将继续努力的创作以回报我们伟大的时代。我语四十年，希望用手中的画笔热情地讴歌时代，拥抱春天。我语四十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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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语四十年。这里是军旅文化大视野特别节目《我语四十年》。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军旅文化大视野改革开放四十周年系列节目《我语四十年》，我是李伟。从1978年到2018年，中国改革开放走过四十年时光，这是一段国家巨大变迁的历史，也是一段发生在我们每个人身边的历史。伴随着四十年的改革开放，中国共产党人和中国人民以一往无前的进取精神和波澜壮阔的创新实践，谱写了中华民族自强不息、顽强奋进的新的壮丽史诗。伴随着中国的巨大飞跃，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文化事业也发生了深刻的变迁。今天我们将聚焦改革开放四十年来军旅文学领域的发展实践和辉煌成就。改革开放四十年，军旅文化大事业特别奉献，我语四十年。那么接下来我们的节目荣幸地邀请到了几位重量级嘉宾，也是改革开放四十年来军旅文学的见证者和实践者。首先我们请上国防大学战略教研部教授、著名军旅作家、评论家乔梁老师。乔梁，著名军旅作家、军事理论家、评论家，从中篇小说《大冰河》、《灵奇》到《末日之门》，他的作品凸显出鲜明的探索理念和形式革新精神，他的文学之路与改革开放四十年完美重叠。本期重量嘉宾乔梁将与您一同说起我与四十年的历历往事。还有原解放军艺术学院副院长、著名评论家朱向前老师。朱向前，著名军旅文学评论家，当下解读毛泽东诗词第一人。改革开放四十年，他从一名军队基层的文学爱好者，到原解放军艺术学院文学系的首届学员，再到著名军旅文学评论家，他与时代同行，
他的目光始终聚焦于关注军旅文学。本期重量嘉宾朱向前，与您一同回首过往，梳理改革开放四十年军旅文学。欢迎两位老师。首先第一个问题啊，请二位老师呢想一想，当时1978年的时候，您二位在哪儿，都在做些什么？1978年，对于您二位来说有什么样的深刻记忆？1978年对我个人来讲也是一个转折点。既是改革开放的元年，我又正好是在那一年提干，进入到蓝空政治部创作室。当时有点纠结的是，那是正式恢复高考的第一年，我究竟是继续当军队的专业作家呢，还是去上大学？最后我还是选择了继续当专业作家。现在看来呢，这个选择应该说和上大学可以说是利弊参半，但是对我来讲，回过头去看，我们都是改革开放的受益者。朱老师您呢？我是1977年提的干，但是我是70年兵，我整整当了7年兵。在那个年头当7年兵可不容易，而且3次宣布退伍，最后结结赖赖到70年年底提到军旅宣传处当干事。在创作上遇到个瓶颈，因为我原来年轻的时候写诗，但是我在福建，在福州军区，这是福建冒出个舒婷来，舒婷的诗一出来我们就傻眼了，我就知道这才是真正的诗，以前自己写的都不是诗。所以当时面临这样一个痛苦的一个蜕变或者转换，到底是继续写诗还是改改别的，这是对我当时印象比较深的。那么当时在您二位的这个记忆当中，1978年或者说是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当时咱们的军旅文学创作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那个时候应该说虽然感受到了改革的气息和改革的召唤，但是军队的文学可以说比当时社会上走在前列的文学应该说还是差了一步。从全国获奖的作品来看，那个时候像班主任啊、伤痕啊这些已经在全国引起非常大的反响的时候，军队的作家似乎还比较沉寂。当时只有一部李冰奎的《天山深处的大兵》，虽然也进入到获奖的行列，但是呢和这个社会上一些文学作品在艺术上应该说还能够感觉出一些差距来。这个差距随着改革开放之风吹入到军营里，可以说呢迅速的在军队也起到了发酵的作用。到了80年的时候，军队就有完全让整个中国文坛都震动的小说出现，比如说就是徐怀忠的《西线轶事》。到了82年的时候，更加有就是领衔全国的小说出现的，像李存宝的《冈山下花环》。在这方面呢，向前应该更了解。刚才乔亮说的，就是真正这个改革开放，在部队体现出这样一种力度啊，或者深度啊，是比地方要稍微来得缓一点。最早军队，比如说这个诗歌，雷淑燕的《小草在歌唱》，叶文福的《将军你不能这样做》，这是标志军队的这个文学界的思想解放的一个启动。然后就刚才乔亮说到像那个徐怀忠的《西线轶事》，这是开始有所突破，但真是有这个振聋发聩之作，就像《冈山的花环》。其实同年还有朱苏进的中篇《射天狼》，用我的话说就是一个是写当代战争，一个写和平年代，这两个当时一南一北。朱苏进那年29岁，李存宝那年36岁，这两个在当年全国应该算是领衔的，而且他们都获得了当年的全国的中篇小说奖。当时可以这么说，这个和徐怀忠啊、李英啊这些老同志的这种扶持和推荐有很大的关系，可以说带领军队的这个就是青年一代作家发起了集团冲锋。所以说和这个社会上的这种文学的水平的这个迅速的拉近，甚至个别作品开始有超越的势头。在20世纪80年代，当时您二位老师都是还在一个学习加实践这样一个阶段，那当时在学校里面就是这种文学的教育当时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我先说鲁迅文学院，他一会儿可以讲讲军艺。84年呢军艺文学系恢复，84年呢鲁迅文学院呢正好招第8期，那会儿不叫鲁迅文学院，我们进校的时候叫中国作家协会文学讲习所，我们是第8期。但是呢在我们努力下呢，
文学讲习所变成了鲁迅文学院，我们又成了鲁迅文学院的第一届这个毕业生。嗯，那么这个时候是什么呢？就是随着改革开放已经是第五个年头，文学是比金钱和其他的东西更有吸引力的东西，整个社会好像都在为文学疯狂。所以说那个时候作家诗人就是社会的骄子，张贤亮啊，王蒙啊，这些人所到之处可以说就像今天那些明星的所到之处一样，没错，到处都是人们所求签名啊，或者被人们簇拥着。当这种文学的这种热潮越来越兴盛的时候呢，无论是作家协会还是当时的总政文化部都认为有必要办学校来培养我们正在崭露头角的一些军队的作家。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就成了幸运儿。我们五个人，朱苏进、刘兆林、唐栋、简佳和我们进入了鲁迅文学院。向前他们是30多个同学吧，35个同学就进入了解放军解放军学院文学系。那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当时您在那边学习的情况。84年军艺首创文学系，那么首任主任就徐怀忠，那个时候我是在福州军区，而且已经回到老家在武装部当干事，但是也已经开始写小说了，有一个叫做一个女兵的来信，是跟我爱人合作的，上了82年的这个小选刊，也是福州军区也包括福建省是第一个上小选刊的，当年小选刊那是个一成名，只要上篇选刊就不得了。对，小说选刊我记得当时是因为我父亲那时候也是对这个文学创作很感兴趣，所以他那边这些书啊小说选刊那在当时呢都是非常火的杂志，发行量都是数十万甚至上百万。对，没错，当时接到这个王炳根，就是我们福州军区文化干事王炳根给我打电话，我在江西，他就说这个你不是想学创作吗？我说对啊。他说我告诉你个好消息。我说什么消息？他说这个解放军艺术学院办了一个文学系，培养作家。您并不知道这个消息？不知道，我不知道，我那时候在武装部当干事写材料也弄完。他说你想不想去？我说他什么学历啊？他说大专。我当时啊刚刚读中央电大4年刚刚毕业，应该是我是那个正儿八经获得学士学位了。我想再去读个大专，这有必要吗？我就有点犹豫。他说反正我想啊你一定要去上这个文学系。后来我就动员我参加考试，我们福州军区3个人参加考试。最后就我考上了。好，结果没想到一开学来报道一看签到簿上李存宝，这一看就晕了。高升下花环已经名声大噪，8年了，火得一塌糊涂了，居然和李存宝成了同学。这是一个，就是幸福来得太突然。但是同时另外一方面感觉有种失落感，我这个同宿舍的3个是济南军区的，李存宝，李全也获过全国奖，他是最后一个军礼，最后一个军礼，还跟苗长水，就是我在福州军区在东南沿海小有名头，到这里看啥也不是了，我就是谁也不认识你，谁也不知道你。然后我们去吃饭的路上就出现一种情景，比如那些都是互相在笔会上熟悉的呀，获过奖的上过领奖台的呀，就比较熟悉，都是这个前呼后拥的或者三五成群的。所以我一个人就是跟谁都不熟，应该不会就您一个人吧，因为还有像您这种情况吧。这个还有比我更沉闷，就是我们两个经常在去的路上吧互相看一眼看一眼，到了第二天我就觉得哎呦这个同志谁呀，因为那个时候发表作品他会发表你一个照片，对，一个简介，你发表的多的人这个照片我们比较熟悉，对，没见过。然后第二天就是颜值不高，所以我就有点勇气了。我说贵同学，我说你叫什么名字啊？他说我叫管墨业。管墨业，我说这个名字没听说过啊。我说你什么单位的？他说我总参的。我就问他，我说你写过什么？他什么也没写过。哎，我就有点纳闷了，我说什么没写过怎么来军艺了？还不如您在那小说选刊上还有一篇。对，他说总参没人，他说我是来顶替的。哎呦，我在心里听有点意外，但是心里有点踏实了。哎呦，终于还有比我更差的，我这个。结果过了3天，文学系开第一次大会。所谓大会就35个人，徐怀忠老爷子当年我们系主任，大家开个会，他说我们在这个深渊里面发现了有好深渊，我们竖起来在这听，我就是说了一些大名鼎鼎的几个，结果没说，说我看了一篇小说叫《民间音乐》，哎，这民间音乐我们也没听说过啊，什么叫民间音乐啊？说这个发在《联时》是保定的一个小杂志，但是被这个《小说月报》转载了，然后徐老爷子说啊，他当年。如果我看见这个小说的话，因为他当年是全国短篇小说评奖大概是主任还是副主任，他说我一定要为他投一票，说的全场大惊。徐怀忠这个一向是出言审慎，不会轻易表扬谁的，不轻易夸谁，结果说我要为他投一票，然后说
这个同学，莫言，莫言我们也不知道，说谁是莫言了？然后说他的真名叫管莫业。嗯，这大家赶快看管莫业，因为互相逼近三天了嘛，谁谁的名字是知道了。我这时候变得有点不好意思看了，因为我是把他当作一个比我还要差的人，跟他同命相恋了三天。第三天我这个我就觉得没想到是黑马。哎呦，觉得我他没病我有病了。这是我跟莫言最初的相识，然后就是这个文学系这35个人呢，跟他们可能有点不同，就是都是来自部队，都是来自基层的。那么有这么一个好的学习机会和创作机会，那互相就变成写作的竞赛。晚上都是在教室里或者在宿舍里通宵达旦的写，第二天早上一到饭堂就说昨天谁谁完成个中篇，谁谁完成个短篇，然后谁接了通知下部十月头条，谁是人民文学头条，全这个消息轰炸你。莫言就是那个时期写出了透明的红萝卜。其实他的真正成名作啊是透明的红萝卜。透明红萝卜，对，就是84年底写出来的。就当时那种氛围让大家就是第一是想去写，第二来讲真的是给这样的一个空间和这样的一种条件，而且那种氛围大家就是你争我赶的。这个造成这种条件就是刚才乔亮也说到，就是国门大开以后啊，就是近一两百年的西方的各种思潮一下涌进国门，涌进来，大家这个应接不暇。而且我们的开门办学到什么程度就不可思议，当年我们系里就是一个主任徐开忠，然后还有两个参谋，还有一个干事，只有一个教员。通过徐开忠这个德高望重，他请遍北京全中国的著名作家，以这个像老作家，从这个刘白羽啊、丁玲啊、王蒙啊、李陀啊、张承志啊、汪曾祺啊、这个张杰啊、刘心武啊，这个大概有30个左右，这就是我们教创作的老师。第二个队伍是以这个大学的著名教授，包括从当年北大的像吴祖湘，在北大给博士人都不上课了，那时候已经都快90了。第三个是中国社科院的，他们组成我们的师资队伍。什么叫思想解放？这叫思想解放。招生，再说莫言，他是迟到了一天来报到的，就是过去截止了，比如说他昨天截止，这个莫言今天报到了，然后送了个民间音乐，这个还是发表在廉耻，一个三线小城市的一个刊物上。哎，结果这个徐主任看了以后就是说这个学生一定要招，一次文化考试只要他不是零分，我们就要招他，这叫做不拘一个降人才啊。所以那个时候就没有那么多循规渐进，慧眼识珠。对，充分体现就是我们所谓思想解放。包括上午上课，下午就是读书学习和创作。改革开放40年，军旅文化大事业特别奉献，我与40年。85年圣诞节啊，因为我们85年年底，86年上半年就是创作实习，然后就毕业走了。实际上后来到86年上半年，等于就没有再聚在一块了。这是一次很重要的一个最后毕业留言，这个点子也是徐主任想出来，就是一人一块小布，大家互相留言。徐怀忠主任给我写了一句话，我一想到你，就记起你在文学系第一次讨论会上的发言。莫言写了一句话，人生得以知己足矣。我是最早来评论莫言的，就85年的10月份开始，我就一门心思就创作也不考虑了，什么诗歌也不写了，小说也不写了。我当时想，遇到了莫言，就是遇到了此生在创作上永远不可以逾越的高峰，这一点自知名我有。我说与其逾越不了，那就赞美高峰。我说干脆来写莫言的评论，所以他就给我写这句话：人生得以知己足矣。解放军艺术学院文学系的成立，专业军旅作家队伍的形成，为新时期军旅文学向文学高地发起集团冲锋建立了充分的人才储备。从这一时间节点开始，军艺文学系在系主任徐怀忠的带领下，向着新时期军旅文学高地发起了集团冲锋。这也是提起改革开放40年来军旅文学不得不提到的浓墨重彩的一笔。对于朱向前个人来说，因为碰到了莫言，他改行做起了文学评论，却没想到一下子柳暗花明，豁然开朗，成了军队文学评论界的翘楚。乔亮老师这边，5位同学，作为五虎上将当中的一员，这个我估计也是机遇和压力并存的吧？还是压力比机遇还要大，压力更大。我和这个向前的这个刚才讲的很多东西很相似。当时呢，应该说我们5个人，我是最差的，只有我没有得过全国奖。当然我是最小的，我也可以认为我小。
啊，以小卖小，但是压力还是有的。嗯，那么等我们在鲁迅文学院学了两年，毕业的时候，当时我们班大概38个人，有17个得过全国奖的，但是最后毕业的时候，从人头上只增加了一个人得全国奖的，就是我。嗯，我觉得这还是和当时的压力有很大的关系。嗯，但是呢，它和整个这个国家的氛围和军队的氛围可以说完全是同步的。嗯，这样呢，我在写《灵奇》的时候，实际上当时和这个整个文学的这种大环境有很大的关系。那个时候心里头涌动着很多希望有突破，在文学上有突破的那些冲动，但是找不到一个点。86年长征胜利50周年，正好半个世纪，我们就沿着这个长征路走了一圈。嗯，我们大概走了有3万多里路。应该说，由于我过去小时候就读《红旗飘飘》啊，《星火燎原》啊，所以说对于红军长征的那些故事，我都没有什么特别强的那种冲击感受。为什么呢？早就读过了，别人再给你讲一下还是这些。但是到哪儿开始发生了变化呢？就是到达湘江战役那个地方，到达了广西的泉州。我们到了这个地方以后呢，开始我也没太注意，那天雨蒙蒙的，你站在那儿细雨蒙蒙的，就突然有一种感觉，历史好像潮乎乎的就向你涌过来，但这个感觉还没有在脑子里成型。后来呢，回到泉州县城，县志办的人很配合，把他们的当年手工采写的那些原始的采访素材，关于湘江战役的，都拿给我们看。突然一下子就觉得那种内心里不可遏制的被冲击。为什么呢？当年红军真的是在这个地方打得太惨烈了，既壮烈又惨烈。壮烈呢，有34师师长陈树湘被民团抓住以后，要到县城去领赏，他不愿意让他们把他交出去领赏，自己把自己已经打出来的肠子又重新拽出来，生生把牙齿咬断，然后死在担架上，这很壮烈。但是更惨烈的是那些国民党中央军杀红军，这个桂军杀红军，黔军杀红军，川军杀红军，最后呢民团甚至个别老百姓都杀红军，那个时候真的是非常的惨。那么这样的一些事实的东西是我过去闻所未闻的，突然一下就感觉到有一种要写的冲动，而且我当时的感觉就是要为这些死难的红军写一首挽歌啊。我想我大致做到了这一点，所以这部小说为什么叫灵奇？灵奇是当地人对于打纸幡，那个出殡的时候那纸幡，他们叫灵奇，啊，比纸幡应该说更有文学的味道，所以我就采用了这个名字。灵奇是军旅作家乔梁著写的一部中篇小说，写的是红军在第五次反围剿失利时夺路而逃，在惨烈的湘江之役中再次溃败，其中一掉队伤员藏匿于乡间的故事。小说采用了复杂的立体结构，多重时空，多重叙述，体现了形式结构的张力与功能，使作品显得意境朦胧而主旨凝重。革命历史题材中篇小说《灵奇》在1986年获得第4届全国优秀中篇小说大奖。那么这是80年代的事情，90年代我们还在努力地想掌握我们自己的命运，但是时代在一点点变化。那么这个到了94年的时候，实际上那时候商业大潮已经开始冲击文学了，这时候因为视野已经打开了，你了解了更多的东西，但是我想写一部能在商业上卖座，对文学上又有一种新的探索的这样的小说，这样我就写了《末日之门》，近未来小说，就是不是很远，从94年展望2000年的世界，这样的一部小说。乔梁的《末日之门》主要讲述了中国驻港军区中校参谋李汉与一个叫蝉的神秘女孩不期而遇，由此开始了一段生死恋情。蝉身上有一种超乎常人的预知未来的能力，每当神志失控时，这种能力就会显现出来。即将爆发的战争，世纪幸运儿的惨死，某大国总统被刺，数国首脑人物被恐怖分子扣为人质，电脑病毒把世界推到末日边缘，都被他令人悚惧的预先感知。
又被电脑专家李翰进入全球网络查询，一一得到印证。长篇政治军事预言小说《末日之门》获1996年度全军文学新作品一等奖。这部小说实际上呢，很多人都觉得很奇怪，说乔兰你怎么能够对这么多东西做出预测呢？你比如说，我在这里头第一次提到，美国有艘航母叫罗纳德里根号。罗纳德里根号，这是1996年11月，美国宣布把一艘即将下水的军舰命名为罗纳德里根号。我这本书写在1994年，比它整整早两年。那么还有呢，里头写到1994年合并的英国宝路汽车公司和德国宝马汽车公司，他们在2000年分道扬镳。结果果然到了2000年，他们分道扬镳了。中青社的记者专门写了篇文章，1994年写成的《末日之门》，2000年应验多少？大概他当时的统计是应验达到37%，说是比美国有个女巫的这个准确率高2个点。但是他还没有把这条，就是没有把英国宝路公司和宝马公司加进去。如果加进去，可能得突破40%。随着这种时代的推移，我觉得我已经就是逐渐的从一个早期的诗人或者诗歌爱好者，然后小说家，最后转向军事理论和国家安全理论。但是到现在为止，我觉得文学就是一双红舞鞋，实际上你穿上它之后你就很难脱掉它。上天还在问我，你最近又开始写诗了。我说就是，当年好像我们面临的诗歌的刹车是急刹车，所以那种情节到今天都还没有完全消失，我觉得它现在又重新回到我的这个血液中来。它这种魅力是退不掉的。对。进入到这个新的世纪，尤其是我们近几年，那么军旅文学创作的又呈现出了一种什么样的状态？朱老师，进入这个新世纪以后啊，它首先有个比较大的特点，就是那些比较成熟的，就是跟我们同龄的，比如说二朱、朱自清，曾经在写当代和平军人，算是领军。那么写当代战争的，我们朱秀海是领军。但这二朱啊，都不约而同的去搞电视剧了。也是一不留神成为全国的金牌编剧。你看朱自清写的这个《康熙王朝》，这个《让子弹飞》，我的兄弟叫顺良。然后朱秀海的是《乔治大院》，收视率是最高的。这个现象我是一喜一忧。我曾经说这个电视剧啊，它是个双刃剑。它对作家带来的好处，比如提升他的知名度。对，比如说现在作家一出去，我们搞什么活动，很少提介绍他的小说。那么这就是导致了我们现在军队这个中间或者主力作家，现在基本上是出电。我是更希望他们的全部的才华写出更好的小说来。但是呢，就像我刚才说的，实际上这种文学的情节，它像血液一样，不可能完全换掉的。我今年年初跟朱素静在海南，我们两个人在聊天的时候还在聊，我说你准备完完全全放弃文学？他说不会的，他下一步还会转向文学。但愿是这样。那么这样呢，出现个什么？有一段空白。现在更年轻的作家，他们有他们的一些特色，比如说他起点都比较高，学历都比较高，学养比较丰厚。那么这些作家就是写的更细腻，更深入。更表达个人化的表达上更深入，但是他在全国，就是我们前面谈到像80年代那样引起全国关注的这种作品比较少。我觉得通过和二位老师这个交流啊，尤其是说到刚才这个话题的时候，乔梁老师呢还是比较乐观，觉得还是可以回归到我们的写作当中，它的魅力是对每一位作家来说，尤其我们的军旅作家来说，它是无法消逝的。朱老师呢是有点着急。希望能够尽快地回归到我们的写作当中来。那么就牵扯到下一个问题，那么我们的中青年军旅作家现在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那么说到这儿呢，请这个乔梁老师先稍作休息，我们再请上一位我们的这个青年作家的一个代表。我与四十年，与他们同在，听他们讲述，讲述四十年风云变幻，讲述四十年辉煌成就。我与四十年，流行音乐让我心
与时代同行。我与四十年在歌声中书写强军梦想，我与四十年用有旋律的文字记述时代脉搏。四十年，我把自己微弱的光亮融入了改革开放灿烂的星空。祝愿军旅文学向前向前，永远向前。时代变革见证文学力量，介入现实，守望文学梦想。我与四十年，我用镜头挥洒着我们的强军梦。我与四十年，感谢你这四十年，是这四十年让我成长进步。改革开放就是探索创新，艺术只有创新才能使艺术之树常青。我与四十年，我们永远记得我们军旅影视工作者的骄傲和光荣。在新的形势下，我们浴火重生，凤凰涅槃。我与四十年军旅文化共同成长，愿我们的军旅文化更加壮大和发展，一直往前走。我与四十年，我的舞蹈梦。感恩我与四十年，我从舞蹈中走来。走进军旅舞蹈四十年，我愿薪火相传。我与四十年，我为自己的成长能够融入改革开放以后的部队美术发展进程感到非常荣幸。我与四十年，我将继续努力的创作以回报我们伟大的时代。我与四十年，希望用手中的画笔热情地讴歌时代，拥抱春天。我与四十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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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与四十年。这里是军旅文化大视野特别节目《我与四十年》。改革开放四十年，军旅文化大视野特别奉献，我与四十年。傅艺晨，伴随着改革开放成长起来的新生代军旅作家、青年评论家，他率先命名并跟踪研究新生代军旅作家，推出新生代军旅作家面面观，给军旅文坛乃至中国文坛带来全新气象。本期特别嘉宾傅艺晨将从青年人的视角看时代变革，以前行者的姿态让我们感受军旅文学的薪火传递。傅艺晨，欢迎你。主持人好。你好。艺晨是朱老师的学生。对，我是军艺文学系02级的本科生。06级的研究生。朱老师是我的研究生导师。我听说你当时上这个军艺的时候还很巧合，好像生日的那天到的军艺报道。对，我为什么会对那一天记忆非常深刻呢？就是我记得是2002年的8月29日。刚才向前老师也聊到，他们当年首届文学系招生的时候是1984年的，也是8月29号。所以这两个日子对我来讲的话，我觉得也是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是生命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时刻。我记得我那年来报道的时候，当天下午学员队给我们放了一个纪录片，讲的这个大概的情节就是我舞蹈系的、音乐系的和戏剧系的这个在校的学员组成了一个文艺演出队，就慰问。里面有一个非常让我印象深刻的镜头，就是一个10多岁的一个跳舞蹈的小男孩，前一天晚上还在跟战士们联欢，舞姿非常的漂亮，但是呢镜头一转，第二天在奔赴下一个慰问演出地点的过程当中就不幸牺牲了。所以当时我们看完这个入学的这个第一个纪录片之后，受到这种感动和震撼。当时我记得大家在一起这个讨论的时候，我也说过这样的话，我说军旅文艺或者军旅文学可
可以用靠自己的笔，靠自己的这种故事，把这种英雄的精神，这种铁血的情怀传播得更久更远。我也愿意在这个过程当中尽自己一份力量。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呢，可能一种文学的初心，英雄的这样一种情怀就已经埋在了我的这种心坎里，也融入了我的血液里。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一代人这个考到军艺之后，成为军艺文学系光荣传统的这样一个接续者，也是践行者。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的话，我觉得那一天确实不仅仅是我的生日，同时也是我文学梦想开启的这么一个标识。奕晨是哪年出生？我是1983年。你对于改革开放的印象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我觉得这个问题也非常有意思啊。其实从我的这个生理年龄来说，确实我是80年代生人。但是呢，可能文学的力量或者文化的这种魅力就正在于此。它的这种延续性或者它的这种影响力可以说是有一定的这种滞后，同时呢，我觉得也更加的这种绵长深远。我的这种成长的这种经历也好，或者我的这种求学的历程也好，确实也是伴随着这个军旅文学的这样一种发展的脚步。我记得很印象很深刻，那时候小学的时候，这个学校组织去看根据军旅文学改编的这个电影《高山下的花环》，发自内心的被这样一种伟大的爱国的情怀、英雄的精神、那种崇高阳刚的壮美的那样一种审美的这种品格所征服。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的话，我觉得在我成长的那个年代，可以说也赶上了军旅文学的发展的一个黄金时期。什么时候开始决定要从事这个专业？其实呢，我觉得作为一个文学青年哈，当然受家庭的影响，我父亲也是一个作家，也是一个文学的爱好者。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的话，从小心底里面对于文学就是很喜欢的。但是真正说能够把文学当成自己的梦想来进行追求的时候，我觉得还是从军艺文学系开始的。我觉得谈到我的文学梦，我觉得就必须要谈到我的导师，我的恩师朱向前老师。我记得那是2004年，其实那个时候我在读大二。我有一次去旁听研究生的课，向前老师在这个小小的这个319教室里面纵论军旅文学，而我当时我就觉得特别的崇拜，同时呢也觉得对于向前老师所描述的这样一个军旅文学的历史、军旅文学的这种现状和未来他所描绘的发展的图景，有了一种深深的这样一种憧憬和渴望。所以说下课之后心里尽管很忐忑，但是也鼓足勇气这个冲上去把这个向前老师拦下来，就跟向前老师说，我说哎，我特别听了您的课，特别这个有感触，我说我刚刚在文艺报上也发表了我的第一篇文学评论的这个小的文章，我说能不能请院长指点一下。哎，我们是从这个教室一直穿过我们的这个教学楼前的广场，然后又走到了这个办公楼，最后在办公楼前向前老师停下了脚步对我说，他说小傅，这个你以后有什么样的文学的问题可以随时来找我。我觉得这句话对我来讲也是莫大的这样一种鼓励。从此开始呢，我觉得文学梦想开始清晰。向前老师怎么评价这个学生？就当代文坛上，在评论界，惠神就是军队的代表人物了。因为我现在已经是这个淡出，现在我们这个尤其是当下的最活跃的这些青年作家，主要是他在关注，他在给他们归纳梳理，也包括某些方面的引导，所以他现在作用是至关重要的。这个惠神最近刚做了三大卷的这一套，就是研究当下最活跃的军队青年作家，叫做新生代军旅作家面面观。新生代军旅作家面面观套书累计梳理了王凯、卢一平、西元、董夏青青等青年军旅作家，兼及阅读与研究，较为全面地展示了年轻一代军旅作家的整体水平和创作风貌。那接力棒先交给他了。
刚才呢提到这个奕晨的时候呢，我觉得朱老师是对爱徒不乏这个赞美之词。嗯，但是在您看来，他们年轻一代的这些文学创作者，包括文学评论家，不足之处有没有？应该如何再进步？哎呀，这个他有时候恐怕这个优点，有时候也是缺点。特长即特短，因为他们相对来说就是比我们那一茬，包括刚才前面乔梁啊，我们老说朱苏进这些，因为我们是从当兵开始，你看我16岁学，从新兵连开始，从睡地铺开始，然后在连队少的待3-5年，多的待了7-8年，上10年，有时当的排长，有时当的连长。他对这个当兵的这种生命体验，他是刻骨铭心的。那像他们呢，是高中生，然后考到了军艺，我觉得这首先这一块先天的有所缺陷，就他对这个当兵的体验和你的生命融在一块的这一块东西，他这个不是书本上可以学到的。阅历很重要，这种经历啊，这就是生命体验。那么这些东西我觉得他们这一茬恐怕普遍这一点都有先天有所不足。这当然靠以后可以，比如到连队去锻炼了或当兵了，可以有所弥补。但是我个人是这么看。奕晨说说。早在我上学的时候，其实向前老师就给我提出过，就是说让我注意这种生命体验的缺失和军旅阅历的这样一种自觉的这样一种去补课。从军艺毕业之后，我到解放军报社当了2年的军事记者，所以在这样一个过程当中，我也确实是按照向前老师当时对我的这样一种提醒，其实有意识的去增加，或者是去多的去多的去体验这样一种军旅生活，去增加自己的这样一种阅历，包括这个2010年，我当时有幸，作为这个随船记者，跟随我们的远望号测量船去大洋深处执行这个远洋测控任务，我记得我当时是第一个在同一次任务过程当中登上3艘在役远望号测量船的记者。当时我觉得那种140天的那种海上的孤旅，辽阔的那种海天的壮阔的那样一种美景，包括这个远望人那样一种付出牺牲，这里边的很多的动人故事都打动了我。所以回来之后呢，我也这个写了一个长篇的这样纪实文学《远航记》。所以从某种意义上来讲，我觉得我的这样一种亲身的经历，其实也提示出来年轻一代这个军旅作家所面临的这样一种现实的处境。正像向前老师所说的那样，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时代在飞速的变革，在快速的发展，尤其是70后、80后这一代军旅作家，确实处在了这样一个伟大的时代的这种进程当中。实际上他们所面临的这样一种生活的浮面，所面临的可以书写的题材是非常广阔的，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的话，也应该或者也可以去跳脱自己某种固化了的生命经验和体验，去拥抱更加广阔和正在进行时态下的军旅生活。尽管我们身处在这个改革强军的这样的浪潮当中，每个人可能都要面对进退走流的这样一种现实的抉择。我这个新生代这套书里面所收录的这些作家，也绝大多数是我的同龄人，或者是比我稍长一点的这样一代人。所以他们呢，在自己的这样一种文学创作的这种生涯当中，尽管可能中间也遇到一些波折，可这里面有些作家已经离开了部队，但实际上他们尽管说脱下了这身军装，但是这种军旅情怀没有改变，对于英雄这种叙事的这样一种坚守没有改变，他们的文学之笔依然在关注着军营，关注着部队，也在书写着新型高素质军人的崭新的形象。我觉得这恰恰也是孕育了军旅文学未来发展的一个希望。越是伟大的时代变革当中，可能越是孕育着这种文学的这种变革的这样一种希望和曙光。所以说在这个意义上来讲的话，军旅文学的这样一种光荣传统和这种代代相传的这样一种传承，在年轻一代军旅作家手中，这个薪火依然在往下传递着。我们也希望年轻一代的军旅作家能够把新时代的军旅文学作品，优秀的军旅文学作品呈现到读者的面前。对，好，再次感谢二位，谢谢。
四十年斗转星移，四十年岁月荏苒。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几位嘉宾，他们既是四十年军旅文学的见证者，也是实践者。他们坚守着自己的初心与使命，用自己手中的笔记录了时代的变迁、军队的改革与发展。我们相信，未来在军旅文学的百花园中，将会有更多带着鲜活时代气息的佳作力作。再次感谢几位嘉宾，同时也感谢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咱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